逛街那个贵。你的口水。准备好了吗？嗯。哎，成功了。
太香了，太好喝了。哈哈。好香啊！
知道了吗？好吃。你今天笑场了。Darling, you've got to keep holding on through the night, 'cause I promise you this. 嗨，大家早上好，我们现在正在做早餐。我要做海鲜粥，这是我们上次去超市买的那个，就是方便的海鲜粥，对，里面有一些虾干啊，还有干贝，然后就一煮，直接就是海鲜粥。上一集就是我们采购，然后这一集呢就来露营了，所以说我们的节目呢是连续剧。然后这回我们来的那个地方呢是叫响水008，这是一个营地，就在怀柔这边。在北京的朋友呢可以搜一下，大概80多公里吧就能到。对，然后这块呢是一个大的一个草场，四周围全是树。哇，现在好大的风，好大的风。对，它这有水，有洗手间，还有淋浴的地方，就是配套还可以吧。但是唯一有一个问题就是场地不大，属于是一个圆形，然后大家都在中间摆帐篷。还有呢，就是其实你的车是不能开到场地里来，除非你卸一点东西还立即开出去，这点要注意。其实还有一个问题啊，我觉得它这离公路稍微有点近。对，不是非常隐秘。一边是公路，然后隔过这个露营地，这边是有条河。对，然后我们露营一天是多少钱？200多块钱吧。200，自己带帐篷，然后呢，你两个人。对，然后他这儿也有一些房车的那种，还有一些他自己的帐篷，你可以租他这块的帐篷。大白老说他新买的这衣服防水特别好，咱们来试探一下。天哪，吓我一跳！哇，你看，哇，你这测我防水是吗？看到了吗？一点不进去，对吧？再来一下啊！都滑下去了。对啊，厉害吧？这是我新入手的那个 UpBoy 的功能服，这个防水特别棒，而且它还有好多那个我叫不上名字的那种科技，比如防腐蚀、防水涂层什么的。大家知道湿温吧？湿温就是你淋了雨了，然后又没有及时保暖，就是湿温，而且很危险的。然后像这种呢，就可以，下一点雨呢就可以扛住。它领子有2种方法，第一种是这种折领，第二种呢是这样，可以这样把这儿系上，对，然后底下可以系上之后呢，就变成一个高领的衣服。还有这个袖子这儿，你看我现在在洗这个东西的时候，就把袖子这块里边有一个绳子直接扣到外面，尤其做户外的时候就特别容易操作。对。然后还有呢，就是它的这个收纳口袋，比如这有2个特别大的收纳口袋，然后这儿还有一个也是特别大的收纳口袋。对，而且我发现它那口袋里面好像还有网，它都是为了透气用。你看我的后背有一透气网，看到了吗？哦，你好像要长出翅膀了。对，然后这儿，看这儿。这是透气网，对，稍微热一点的这种夏天，你感觉不会很闷，感觉它很通透，然后它到晚上的时候，这个地儿，这个缝纫是一个反光线，就是如果咱在外面的话，它是能反光的，能保证安全。给大家分享一下这集我们拍摄的设备。那这集，白天的部分我们基本上都是用。这个就我手上的这个 BMCC 拍摄的，因为买了一个 BMCC 的这个主机，大家知道就是它的供电呀，还有它的这些扩展呢是几乎没有的，然后它供电特别的差，一块电池也就用10几分钟，所以说呢，我呢就给它配了一套铁头的这套战术套件，整体的造型是这样的，看着就是挺专业的，是吧？拍电影的一般都是这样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个有一个提手，然后这边呢有一个兔笼。
底下呢有这么一个加长的一个导轨，然后呢这儿呢还有一个手动的变焦装置，就可以在低角度拍摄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很轻松的在侧面去拧动它变焦。监视器的部分呢，我用的是这个爱肯的这个监视器，这个型号是 LH5P。这个控制器的有一个特别好的地方，就是说可以直接蓝牙连接我的 BMCC， 也就是说当我在提笼的时候，我不用这么去点了我就在这个地方就可以直接去点，这个是特别方便的。然后再说说这个它的供电啊。然后我这边呢是有一个它的一个供电线，这个供电线，然后直接引过来，是接的这个影尘的这个叫小帅锅电池，然后对小帅锅，然后这个电池呢特别好，就是说它可以同时给2个东西供电，这边呢是我给 BMCC 4K 的供电，这边呢是给这个监视器的一个供电，然后呢它可以解决这个BMCC 供电的一个问题，就这么同时供电用2-3个小时 BMCC 4K 没有任何问题。然后基本上就没什么了，这就是一个小分享。说一下这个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一个烤面包的架子，但是这个很有意思啊！你看下面是一个网，这个网就可以放到这个平常的那种气炉上，它是原理是用火烧这个篦子，然后把篦子给全部导热之后，然后去烤这个面包。也就是说，你可以不用带面包机了，就随便用气炉就可以烧好了。好，可以烤面包了。对，今天分享就到这儿了。然后，如果你们看我们视频呢，有什么还想知道的一些，比如说我们用的装备啊，你们也可以在底下去留言或者弹幕留言，然后我呢会给你们回复。以后我觉得我们会经常分享一些我们很好玩、很好用的一些装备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对，一定要关注我们的频道。Waiting round the bend. There's a new day, and it will restore us. There'll be new ways. This is not